你没看错，这只在河中饮水的动物拥有羚羊的身体，却长着类似大象般的鼻子，面部特征看上去十分的怪异。羊身长象鼻，这是什么动物竟长得如此特殊？一圈三连求个关注，我们接着往下看。《山海经》里有记载一种奇怪的动物羊患，它状如羊而无口，不可杀也。意思是此类动物外形似羊，却没有嘴巴。而科学家证实，虽然与书中记载略有不同，但确实存在这样一种一眼让人看去只有鼻子没有嘴的动物，它就是高鼻羚羊。高鼻羚羊又名高鼻羚或色加羚羊，虽名羚羊，但却属牛科，还是牛科高鼻羚羊属下唯一的物种。早些年分布在我国的新疆北部，和濒危的藏羚羊是近亲，体型和藏羚羊也相近，体长一般在 1.2-1.7 米，体重在36-69公斤，背部及四肢呈棕黄色，而到冬季则变为血灰色，且只有雄性头上才长有环纹状的尖角。高鼻羚最突出的特点就是长了个类似缩小般的大象鼻，因为鼻子特别大，并且向外隆出，多余的部分还向下弯曲，鼻孔刚好和大象一样长在最前端，所以也被人们称为大鼻子羊。长这么大的鼻子当然不可能是摆设。经科学家研究发现，高鼻羚的鼻子造型整体是弯曲的，是为了保护鼻子内部的腺体以及粘液管。它的每个鼻孔中均有一特殊的具黏膜的囊，当吸入空气进入鼻子的时候，空气会自动加热且变得更加湿润，以达到适应高原寒冷的环境。另外，高鼻羚一般栖息于沙漠或者半荒漠的草原地区，并且每年秋季都会集体的迁移，集体迁移导致尘土飞扬。为了过滤掉空气里的杂质，高鼻羚的鼻腔内的鼻毛异常丰富，尘土进入鼻腔后，鼻毛可以把不干净的东西直接过滤掉，只引入干净的空气，同时巨大的鼻子也成为了它的感应器。高鼻羚嗅觉十分灵敏，可以闻到 0.1 公里以外的气味，并且还可以准确地嗅察到天气变化。除了鼻子很灵敏以外，高鼻羚的视力和灵敏程度也相当完美，它们很少被天敌捕食，因为它们可以看到一公里以外的捕食者。另外，高鼻羚的奔跑速度极快，时速可达到每小时100公里，即便是刚出生5-6天的幼崽，奔跑的时速也能达到30-35公里。但是如此完美的动物在我国却已经灭绝，其原因不言而喻。高鼻羚羊羊角被誉为移动的黄金，药用价值很高。20世纪以来，由于高额的利润导致高鼻羚被大肆捕杀，高鼻羚的数量锐减了95%。到1960年，我国境内的高鼻羚野生种群已全部灭绝，现如今也只有俄罗斯还存在少数的野生高鼻羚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个赞，我们下期见。